各位观众好，欢迎收看1月6号的《观天下新闻》，我是李一凡。农历春节就快要到了，新北市长朱立伦特别前往新北市各区的老人中心进行了访视，除了陪陪老人家话家常之外，也和长者们一起挥毫写春联，场面是热络又温馨。元旦过后，农历年之前，市长朱立伦特别抽空前往新北市内的老人机构探视，除了表达慰问以外，也顺道了解一下居住环境以及陪陪老人家聊天，希望新北市的年长者可以过个好年。还记得一年半以前来这边跟很多长辈包粽子，准备过端午节，今天呢要来准备过春节。非常谢谢林志新长跟在这边所有工作的社工同仁，大家发挥爱心来照顾我们所有的长辈、所有的老人。对于市长的探视以及对老人家的关心，老人机构也表示很开心。除了聊聊天以外，院方也安排了一些互动行程，希望市长与老人家可以更亲近。我们广恩能够有这个机会啊，那市长来的时候，我们要跟市长报告。我们广恩财团法人广恩老人养护中心呢，除了我们是一个机构式的照顾之外，我们从原来的170床，配合政府的政策呢，现在已经这个缩编到145床。可是呢，我们都是满的，因为阿公阿嬷们呢，我们的家属们呢，都非常肯定我们，对不对？好，新北市有37万的长辈老人。大概在我们人口的9%多，大家会觉得相对其他城市我们是年轻，但是这个数字一直在提高，老人照护一直是政府最大的压力、最大的挑战，尤其是长期以来我们都有一个感受，好像年纪大了，除了外劳，要不然就是女儿或媳妇，真的是压力非常的大。朱立伦表示，新北市老年人口高居全国之冠，因此对于老人福利一直都是市府的重要施政，使老人安养无忧，年轻人也可以无后顾之忧来为工作打拼。记者冯强市府站报道。